甲我讲什么咧计装一牛车，结果甲台三轮车，哎哟，办大兼咱偌洗一家身躯撸2点外钟，要撸啊溜皮哦。我喜欢啦，叫你管。哎哟，人客你甲看嘛，交头兼错流啦，甲你阿姐完全共款啦，只干嘛爱洗家啦，爱穿水衫啦，爱食好啦，爱享受啦。哦，你搁甲我讲，讲到你哦，我就生气啦。安怎？当初我嘛是叫你过来呢，你甲我讲哦，你规工
4、50万，你出入啦，结果嘞是你开计程车啦。对啊，我台计程车4、50万买啊，透早驶出，暗时驶入来啊。你给我点去啦，愈讲愈生气啦。哦，规工无要开计程车，甲我啉烧酒啦，甲你咧爸共款啦，我看早晚啦，你个爸仔囝着断脑筋啦，高血压啦，烫尿病啦，嘴巴目睭出啦。哎呦，我今朝就听你的话，你是安怎啦？是创啊！阿姊，我甲你讲，你定替我做主啦。伊嘛讲哦，你哦办到艰难嘛啦。阿爸，我甲你斗啦。我爱话名你偌歹听咧。你哦会高血压啦、断脑筋啦、肝癌啦、腰子病啦、什么膀胱无力啦、什么糖尿病啦、中风嘴歪目睭拖。真是爱骂恁爸，哈！你个小查某你啊！我安尼直惨呢吼，啊，就听恁这鬼口罩，安尼喜个就是喜安怎啦？到底是安怎？我跟你讲啦，你爱话，你敢骂我？你推起来。好，恁这口罩若冤家咧甲地吼，大家安尼歹话拢听遮出来啦。这恁这甲俗语一句的共款啦，人咧讲吼，小马行无话，小拍行无力，就是像安尼啦。